看你的一些就种种后面的一些跟进的动作啊，感觉你是想把它做一个长期的东西。我觉得公益它很大，我每天做一些小的善事，比如说我不是说我自己啊，我说比如每一个人都可以做到，他看到一个比如说需要捐赠需要捐款，他每天可以捐出自己比如说几十块钱也好，100块钱也好，这是一个做好事的这样的一个行为，那你可以把它算作是公益的一小部分。那我觉得说，所以我来做这个公益，我想是细水长流的一直把它做下去，而不是说今天这里需要我就砰打过去，然后那里需要，我不想那么分散。我想做的还是能尽我自己的一些绵薄之力，把这些力量凝聚起来，打到点上去。其实做公益这个事情呢，就是一方面你作为演员啊，作为歌手，它是有很大的影响力的；另一方面，其实也有一些限制什么的，就是可能因为很多人都看着嘛，你就如何去保证它的那个持续性。正是因为比如说公众人物在做一些公益上面的事情的时候，受到的关注会更大，所以我觉得反而对我自己是一种督促吧。就像这一次雨线，确实我来了，我就是来了解他们具体他们需要什么，而不是说我只是简单的我出现了就可以了。通过上午，通过前段时间的一些工作了解，我确实了解到他们他们有非常棒的小米，他们的雨线小米，他们有世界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减脂，然后他们也有亚麻籽油，他们本质都是非常棒的一些农产品，也是大家生活需要的农产品，但是他们缺少一个让大家可以看到，可以去把这些东西宣传出去的这样一个媒介口。OK， 那我可以来尽我的一些绵薄之力来做到这样的一个事情。所以刚刚那个问题嘛，就是说公众人物在做一些公益的时候会被大家关注，我觉得不算是一个坏事情，算是一个监督力吧。监督我自己可以做得更好。会担心就是被解读成别的吗？我觉得做任何事情都会有解读。如果你一门心思的我今天我的这个眼神，我的这个比如说这个距离怎么样，那没法做事情了。我觉得我们做好我们自己。今天就是工厂里面很多工人，他们也是复工不久。其实讲到复工这个话题的话，你记不记得自己就是复工的第一个工作是什么？为自己的影视剧配音。你说公开的场合吗？对。那我觉得这个算是第一次。非常正式的。所以你就是第一次回到工作岗位的心情是什么呢？激动，然后有一点小紧张，怕自己没有适应这样的一个工作的节奏。所以现在的工作节奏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就是又恢复到以前那种一早起每件事情自己要去在脑子里面要过一遍，我接下来要干什么，我比如说我要开那个会的重点是什么，我能帮大家做的是什么，我今天在这里是为什么，而不是我今天就来了，没有带脑子来那不行。对。那你说的就是恢复跟以前一样的节奏是哪个阶段的那个节奏是差不多的？就以前所有的工作状态都是这样。不能允许自己比较划水吧，就是工作还是得认真的去对待。那你会夜跑什么的吗？夜跑，我现在都不夜跑，我现在在家里蹬那个椭圆仪。就跟之前比啊，比如说去年夏天，然后还有这一个过年这个阶段，你讲讲去年夏天，然后以及过年阶段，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作息？缺觉的作息。对，其实总结来说就是，休息时间较少。然后过年的这段呢，就是过年吗？对，就是春晚之后。那就居家隔离呗。那对啊，就很生活，很生活。大家怎么样，我也怎么样。其实，在家里面，你后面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工作安排？对于我来说，最理想的当然是拍戏。比如说复工以来，其实工作节奏没有那么强，强度没有那么大。对，强度没有那么大。其实我还挺怀念以前工作强度大的时候，我比较喜欢那种忙碌的状态吧，我觉得会让人激发出最好的状态。我觉得那种高压的状态下，整个人的状态其实是最好的。现在回想，当时会觉得很累，但其实现在回想，你会觉得好像人在一种高压的状态下面，才会激发出一种最好的状态。
如果那时候算是100%饱和的话，那现在是什么样子？但我觉得那个时候也没有到100%的饱和，没有那么可怕。也没有那么可怕。我觉得那个时候可能到达85%吧，那现在可能70%、65%的状态吧。如果没有那么忙，你会慌吗？慌倒不至于，我觉得可以把这些空闲的时间利用起来吧。比如健身，我现在在健身，然后比如说配音、台词的问题、看剧本、看书、看电影。我这个假期把之前遗留下来的很多电影都看了。有特别喜欢的吗？误杀我蛮喜欢的，然后我最近看了一个《春潮》，郝蕾老师演的，我还蛮喜欢的。误杀里面你印象最深的是谁的表演？当然是陈忠老师，让我有点害怕他。你会去就是脑补自己能演他那个就是他对2个小朋友的那个经典的场景？会。怎么说？我觉得对于演反派来说，我自己也很怕把一些坏人脸谱化，就是他的那种气场是从内到外散发出来的，他没有说是需要用夸张的动作或者是怎么样去给自己包装，他就是一个很凶厉的眼神。我觉得这种东西是历练吧，希望自己以后可以成为这样一个优秀的演员。春潮它就很细腻了，我觉得那个纯粹就是我带着一个观赏的角度去看，不会太多把自己带入进去，因为它是一个讲母女关系的这样一个家庭的一个剧嘛。我会去看他们的一些郝蕾老师他里面的一些处理的很细腻的方式啊，就是挺感动我的。我觉得演员或者是电影老师会被分成商业跟文艺，你有时候会想自己有可能出演什么艺术片这样的？哇，我当然想了。就是希望能有这样一个希望一个机会吧。因为你接下来的那个《天下》和《余生》什么的，可能也会跟观众见面什么的嘛。是。其实《狼天下》听说你当时还挺苦的。也不能说苦吧，就是一个状态吧，一个阶段。那个时候的阶段是一个新人的一个非常青涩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对于拍摄这个事情还比较陌生，对于演戏比较陌生，所以我还挺怀念那个时候的阶段的，特别的深色，然后有一种劲儿在身上，就是我管它，我不管这场要难不难拍，难不难演，我就先上了就是初生牛犊不怕虎的那种感觉吧。你当时就是那场戏哭不出来啊，就会就那种很尴尬，有点那种感觉啊。你现在回想是什么感觉？我现在回想，依旧是提醒自己以后不能出现这样的状况。因为我觉得是，因为一个剧组100多号人在现场等着，其实我不太能允许现在的自己出现这样的状况，我会很内疚的。但当下确实也给大家给各位老师带去了麻烦。确实带去了麻烦，因为在香格里拉拍，然后特别冷，晚上如果狼天下上了，我觉得大家看到那个应该会看到那一幕吧，在大草原上面，然后晚上11点的香格里拉下着雨，很冷，非常冷。怀念那个时候，其实那种青涩的感觉是什么呢？其实，在表演上面，它体现为什么青涩的感觉？真，所有给到的都是最真实的反应，不会去预想自己接下来我要做什么样的反应，我要怎么去接他的话，我要有什么样的动作，所有当下的反应都是最真实的，都是身体激发的那一下当下的情感。我觉得这个其实是最宝贵的吧，对于我来说。其实我也没想到狼天下会在就是会晚于我后面几个作品之后播嘛，因为我当下以为它会是最早播的那一个作品嘛。但是我觉得对于演员来说可能就是这样吧，就是必须要经得住考验才可以，哪怕是我第一次拍戏的作品，但是它被放到当下来播，我相信肯定会有很多批评的声音也好哈，或者是怎么也好，
我当然都接受了，因为我自己都是带着一个批判的眼光去看我当时的一个表演，因为我觉得只有这样，在以后才能去规避一些不好的东西。我也记得，就是好像陈玉珊导演说，当时你下戏之后会跟大家聊天，聊未来，聊定位什么的。我跟她聊的比较多，对，因为跟玉珊姐，她就像一个姐姐一样，然后私底下很温和，但在片场的时候比较严厉，大家都比较怕她。私底下她会跟我聊很多，她会给我一些建议，就是对于演员这条道路上，然后我当时也会迷茫，也会问她，然后她也会给我解答。你记得她给你最大的一个帮助是什么？就是一定要认清自己当下在做什么，千万不要迷茫。就是怎么说呢？这些话听起来很大，但是其实当下我能明白，因为当下我确实有一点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他跟我说，你一定要知道你当下在干什么，你在拍这个戏，你是这个角色，那你为什么要来到这里？就是无论是你肖战也好，你饰演的那个吉冲也好，就是你要知道我从哪里来，我要去哪儿。我当时就觉得哇，这个问题不是哲学吗？这个不是我小时候学的吗？但是其实你反复的问自己，我觉得这句话受用于任何阶段，包括我目前我也受用。肖战为什么今天会在盂县，为什么会坐在这里接受采访，就是要问一下自己，然后过一下脑子。那你当时想的你未来会去哪里？完全不敢想。当时想的是可能先把这个戏给拍完，先尽自己最大的努力把这个角色演好，不要辜负大家吧。我当时觉得，那你能想象到是现在这样的未来吗？想象不到。你现在怎么想你当下这个阶段？我觉得都是最好的安排吧。对呀，都是经历，我只能这么说了。我觉得所有的经历都是财富，都是我以后，比如说拍戏也好，当演员也好，哪怕我不当演员了，我做一个平凡人，这都是我老来谈资，都可以。哪怕我跟朋友聊天，我也觉得，我当时经历过什么，我成长了，对我怎么样，怎么样，我觉得挺好的。所以你甚至都还畅想过可能回到素人的位置上。我觉得怎么说呢？畅想倒没有，但是也有想过，说如果没有进入这个行业，现在的那个肖战在干什么？我在你身上看到一个很有意思，就也可以说是种专业吧，就是你在演角色的时候，你把很多很真的自己往里边放，但是你平时是一个很有明星素养的人。明星素养，怎么说这个话？就是非常的周到。不是周到吧？我觉得，怎么说呢？我觉得真的是跟从小的父母的那个教育环境有关系，就是就是教育我是要当一个有礼貌的人，然后换位思考的人。太根深蒂固了。而且对工作，其实对于我来说，无论是以前做设计也好，或者现在从事这个娱乐圈的行业，觉得就认真对待工作呗。就是感觉肖战没有就是特别累的时候，或者是发脾气的时候。当然有，那我不可能在大众面前呈现嘛，对吧？当然会有了，也会有失落，也会有不开心，当然都会有。我是一个正常的人呐，我又不是一个机器。但是选择是公众人物，你有那个责任啊，你呈现出来的东西，你是要带给大家力量的，而不是说我传播负能量。我觉得这个不好。那如果任何明星都可以传播负能量，我干嘛喜欢你啊？我喜欢谁不好，对吧？就像我前天看了我偶像的直播，就是他的演唱会的直播对，我当时我就觉得哇，特别感动。然后我今天看到一个公众号发的说，20年前陪着他补课、熬作业、做习题的是他，20年后在公司加班陪着的还是他，就觉得这才是力量，这才是公众人物该做的事情我觉得就这么简单。就是
完美跟人味儿，就是有的时候我可能比较那什么，我觉得就是肖战可能是不是有时候应该跑出一点人味儿出来。是啊，对啊，就是人。其实我一直很想综合的就是人味儿，或者说是跟你刚刚提到的完美。但怎么样叫完美呢？难道对大家礼貌相待就叫完美吗？我觉得，哇，那现在的人对完美的标准真的有点不太高。我觉得没有完美的人，哪怕是我很想出现在公众面前，我很想营造一个肖战很 nice， 或者说我本来就很 nice 的这样一个状态，但是他也不是完美啊，他就是他很有礼貌，仅此而已。所以其实在生活里面我非常做自己，就很放松，平时也不会怎么样，就是在家宅着，干自己喜欢干的事情。那如果说肖战的人味儿呢？人味儿，对，就是有一些就是男明星或者是男演员吧，可能会比较他其实也在微博上怼过人啊。那我现在能在微博上怼人吗？如果我敢啊，你觉得我经纪人第一个手撕我吧？是真的吗？真的，我觉得就像我刚刚说的一些负面的情绪吧，自己消化。我觉得不能把这些负面的情绪带到大众面前。对。其实有的时候就是为了就是让大众能够感受到你的那个正能量什么的，是会不会牺牲一些个性？不会啊，我觉得我依旧很有个性啊。对啊，一些工作我会提出我自己的想法啊，但这些都是我们幕后的工作。那幕后工作，那它就是幕后啊，我干嘛要把它提到台前来？那 OK 啊，如果大家想看，那说不定我几年后我录一个我工作纪录片 ，OK， 你们想看那就给你们看啊，对吧？但是我是觉得目前来说，有的工作是公众人物，他出现在公众面前，那就是你要展现的，你作为一个公众人物该有的担当跟责任嘛。那幕后的一些很繁琐的一些工作的一些日常的对接，那这些就属于幕后嘛。你有一些作品，然后也有就是团队的影响什么，就大家可能会把你塑造成一个可能受团队或者是运营影响比较重的人。其实我觉得没有我觉得我团队很尊重我，很尊重我。我有时候会跟他们发一些小脾气啊、小牢骚什么的，他们就会回怼我呀。因为我觉得很真实，跟他们，我包括私底下，他们都是我有什么缺点立马跟我指出来。我配音的时候发音不对，英文的发音不对，哇，我经纪人就在旁边，不行，一遍又一遍来，一遍又一遍来。我觉得这个很好，就是身边必须得有人说真话。当然，我相信没有一个团队希望把自己的艺人做成一个，或者说他非常宣泄自己的情绪，我觉得不会有。做最真实的自己，我觉得我就是这样。对啊，我认真对待我的工作，怎么不对吗？难道我现在就要不录了，然后我要走吗？哪怕是我觉得很疲惫的时候，那这个工作你 OK， 你接受了，你知道你接下来需要有一个采访的工作或者是一个其他的工作，那你死扛都得扛过去啊。对啊，难道不是吗？反正我从小受的教育就是这样。所以大部分时候就是你拿着你的那个就是微博账号就决定发不发。我都是想发就发呀。对，当然你要说一些比如说比如说一些可能没有那么日常生活的一些东西的话，那肯定是要大家来商议嘛。但你说我日常的，我想发什么就发什么嘛。我绿洲也是想发什么发什么，那是我私人账号。你像什么就是不需要艺人这么有点狠的话，这种也是你自己发出来的时候不要想一想、犹豫一下的。因为我是觉得说，我不止一次的说过，希望大家可以有自己的生活。关注我的人，喜欢我的人，希望大家可以有自己的生活，可以过好自己的日子。对，我还是这句话，理智，爱惜好自己，不要伤害自己。永远都是这样。你现在会有一些 PTSD 吗？就是有一些创伤后遗症吗？你觉得我有吗？我觉得自我调节吧。我觉得是一个快30岁的这样一个人了，一个男人，还是得自我调节，不是一个宝宝了。对，不需要就是每个人来喝。哎呦，你怎么样？宝宝还好吗？
就是自我恢复吧。那怎么办呢？对吧？当然，我是觉得说，我不可能去要求别人每一个人，你们要怎么样，你们要怎么样。嘿，人家也有爹妈呢。那我能做的是，我做好我自己咯，对吧？我给你们，我真的是有切身实地的在做，也在引导。那最后的结果，我只能尽我100%的全力去做。我现在喊口号，当然我，对吧？当然我觉得喊口号那个是个玩笑话。我觉得这个不是一个口号，这个是真的。我希望大家可以听进去我说的话。我觉得现在应该大家慢慢在听了，已经有慢慢在听懂你的话，担心别人因为你就是对作品的观感或者是预期有不一样的。哎呦，说没有那是假的，那肯一定有，但是，没办法，希望能好吧，希望能顺利，你看我19年底跟20年初我说的最多的新年期许和愿望，其实就是顺顺利利我觉得顺利就好。其实你在就是比如说去年夏天陈情令之后，你会被很多人选择，然后可是在今年上半年可能又会被放弃之类的，就是在这种这种会真的是就是走到你的内心里面去吗？就是尤其是如果被放弃的话，你会不会感觉到受到伤害？我理解，这就是一个互相理解的呀，对吧？不能给他人造成麻烦嘛。而且我在很早之前也说过，没有忘记自己从哪里来，对，没有忘记自己从哪里来，从那儿往上走，再回到那儿，也接受，但是那一瞬间应该会挺难过的吧？那一会儿难过，自我调节呗，那怎么办？需要人来安慰一下我吗？宝宝乖，那没办法，对吧？自我调节，因为我觉得说，也有很多人其实给我发信息，比如说安慰我呀，一些前辈也好啊，然后一些朋友也好，但是我觉得说最后的核心的那个核在自己身上，别人说再多都没有用，道理都懂，然而呢，对吧？不是有这句话吗？道理我都懂。其实就是大不了回到就是狼年下那个时候，感觉那种从那个时候开始。对呀，而且我觉得从人的本质来说的话，我比那个时候更强大，所以我怕什么呢？为什么你比那时候更强大？当然，无论是从演戏的方面的认知度、感知能力，然后抗压能力，理所当然比那个时候强大。如果就是有下一个角色的话，你希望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人？希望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希望是一个很没事，你可以慢慢想。想想啊，希望是一个什么样的人？这个问题好大。希望是一个就是有一个下一个角色，你说那个角色是什么样子的？什么样子的？先可以想这个。希望他是一个可以坚持自己理想抱负的这样一个人。然后对肖战这个人呢，你有没有想到你的这个答案？肖战吗？对，希望做一个更坚强、更强大的这样一个人啊。肖战要好好活着呀！开玩笑。活得挺好。去年的夏天，你会用什么形容词，或是怎么概括它？现在看来，幸运啊，幸运。对，幸运。今年的夏天。今年的夏天吗？哇，期许顺利啊！顺利，如果具体量化的话，就是戏能够好好的。太多了，我觉得这个指的就太多了。生活也好，事业也好，不求大富大贵，只求顺顺利利。对，其实就是这样。其实一直以来，我对自己的期许也好，或者对自己的要求也好，其实就是我希望可以顺顺利利，然后自己尽我所能做好我能做的事情，就这么简单。你最丧的时候会干嘛呀？睡觉，然后看电影，
哎，我觉得真的看电影很爽，而且我会找一个很符合我当下的心境的电影。比如说，如果我开心，我想看喜剧；我难过，我觉得我太难过了，我怎么办？我发泄一下，我就会找一个可能悲伤一点的电影吧。那我们再来一点正能量吧。我看这个问题挺值得问的，就是作为去年的电影新人，能否给我们的电影行业打打气？电影行业吗？对，我觉得一切都会好的，真的。否极泰来，我现在听到最多的就是这一句话。整个行业都在复苏，不止整个行业，整个社会在疫情走出来之后，我觉得大家都会慢慢变好，然后大家一起努力，其实就这么简单，一定会好的，坚信。好嘞，要怎么样？坚信。是也不用，坚信，坚信会好。